小重山。春到长门春草青，红梅蝎子破，未开云。碧云龙碾玉成尘，刘晓梦惊破一瓯春。花影压重门，疏帘扑淡月，好黄昏。二年三度赴东君，归来也着意过今春。春天已到长门宫，春草青青，梅花才绽开，一点点尚未开云。取出笼中碧云茶，碾碎的沫儿玉一样的晶莹，先留住陈小春光的好梦，咂一口惊破了一杯碧绿的春景。层层花影掩映着重重的门户，疏疏的帘幕透进淡淡的月影，多么好的黄昏啊。两年第三次辜负了春神，归来吧，说什么也要好好品尝今春的温馨了。